21世纪了，还会有这样的一个很陈旧的观念，就是来探讨一个女孩子是否纯洁。女孩子都喜欢穿白色，因为它象征着纯洁和美丽，对吧？那我们现在到底是探讨什么样的纯洁？是精神上的纯洁，还是这种表面的纯洁？其实到今天，我们还在寻找我们在社会中到底我们是什么样的一个地位，我们是一个什么样的身份。我们生活在一个嘉年华式的时代，就是表面上非常光鲜，非常欢乐，但是我却很想关注这些光鲜的背后的那些人和事情。而这些少女她们现在正好处在最美好的年华，所以我觉得嘉年华在字面上就刚好是一个很强烈的反差吧。这是个很简单的问题，你应该往这站着，好好想想，别撒谎。我这个电影没有单纯的去讲一个性侵犯的案件，也没有单纯的去讲一个女性生活的一个境况，而是把这两个结合在一起讲，因为我觉得他们是在本质上是有联系的。我不太喜欢直接把一个新闻事件拿过来就拍成电影，因为我觉得那好像不是一个电影人应该做的事情。所以呢，我一般会把这个原材料经过比较长时间的思考，从根本上改变这个现状，我觉得是需要从方方面面去考虑，去思考我们每一个人在社会上我们扮演的角色，我们的一些既有观念是否在影响这样的事情得到妥善的和公正的解决。不是说只有一个 sector 的人对这个事情是有责任的，其实我们每一个人作为旁观者，我们作为老师，作为家长，作为哪怕就是一个朋友，对，其实我们都是有责任的。往后再有人问起啊，就照今天说的，你值得班，你打扫房间。报社采访我，我就是把情况如实给说了。你是不是不相信我女儿说的话？从创作到制作到最后和观众见面，我觉得每一方面都非常难，对。但是我觉得最难的还是自己要跟自己去斗争吧，自己要找到一个非常好的题目，好的表达方式，就是从你个人创作的角度来说，这就很难。跟阿姨说，那天晚上你和小新为什么不回家？你如果自己没想清楚，很容易被别人所左右，或者被别人带跑。所以很多新导演可能他拍了个电影，然后或者跟资方发生很大的意见不同，或者说啊，他拍了一个电影，他自己觉得我根本不喜欢这样的。那我觉得这些其实都是要自己事先要想清楚，我到底要做一个什么样的电影，我到底应该找什么样的合作者。那2013年的时候呢，我就看到了一系列的这种新闻报道，然后我就对中国大陆90年代发生的社会的一些变革的社会背景就产生了一个极大的兴趣，查阅了很多的发生在那个时候的就是刑事案件啊，然后包括一些社会的一些极端事件啊。对我来说，90年代的结束更像结束在97年，因为97年的前后就是无论是整个中国大陆也好，还是香港也好，就发生了很大的这种变化。然后2008年也是同样的一个道理，就是2008年之前的中国的形态，然后和2008年之后的整个的那种社会的气质和氛围完全不一样。所以我就特别希望能够抓住这样的一种时间节点去做我的这样的一个故事。这么多雨水。回家吧，我都醒了，你还在做梦。我对于殖民和这个就是因果的这样的主题非常的有兴趣，因为我觉得我们身处在人世间，其实有太多的东西似乎好像是超越我们自己能够控制得了的这种力量。所以就是那么个人在整个的这个命运的过程当中处在一个什么样的一种位置，我们能够把握多少。那我很荣幸的是，就是我碰到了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制片人肖千操，因为他在这整个我成长的过程当中对我的影响和帮助特别大。他特别的有激情啊，对电影有极大的这种激情，不是盲目的去追求某种类型，或者说某种的书写的方式。所以我们在配合的过程当中
就是是一个不断的去相互启发，然后相互磨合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四条人命，作案手法一模一样。电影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独特的表达方式。我经常说，就是说，无论是在创作剧本的过程当中，还是在创作电影的过程当中，我都有一种灵魂出窍的这种感觉。那么这个是我在现实当中作为我一个普通男人是没有办法去感受到的这种东西。我觉得这个是最让人着迷的东西。我觉得其实现在这个时代对于新导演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因为有各种各样的这种机会让新导演能够涌现出来，能够有机会去表达自己。作为新导演不应该太追求于这个票房市场这些外部的这种因素，那你自己要有什么话要表达，你自己对于这个世界，对于你生存的这个土地和社会有什么样的一种感受，我觉得这个是要在最初的作品当中一定要充分地表达出来。只有这样的话，我觉得观众才能够在一个新作品里面才能看到有血有肉的东西。